洗衣机一直上水，不能停，也不能洗。那很多朋友都知道它是水域传感器出现了问题。那么这个水域传感器到底该怎样来测量它的好坏？那么有些朋友就不知道了。那么我今天就把所有的水域传感器给大家集中到了一起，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它们该怎样区分它们的好坏。这些水位传感器，我们通过它的外形可以分为这边3个角的3个角的，还有这个4角的，这个比较少。那这边还有2个角位的，对吧？那么这边3个角的和这2个角的，大部分都是一个电子水域传感器。那这个4角的和这个3角的，它们是一个机械式传感器，相当于是一个开关，通过水的压力来触发里边的这些弹片，那就能控制一个水位。那我们来看一下这种3角的它该怎么测量。3角的有一个共同点，那就是它们的这些角位3个角，那么1、2之间它其实是一个线圈。我们用表测量会发现它们的电阻值大部分在20欧姆左右。通过测量，这个是 20.7， 对不对？我们随便再拿一个看一下，这个它是 20.6， 当然也有不一样大小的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它是22，对不对？是有一定的区别的。看一下这个，它是34，那也是20多欧姆到30之间，它们都是正常的没有一个准确的一个标准。那还有2个角，它是干嘛的呢？那就是中间这个角。中间这个角其实它里边是2个电容的公共角，那也就是在我们的1角和2角、3角和2角之间，它们都会有一个电容。那么电容2个公共角就接在这个2角上面。那可能有些朋友要问了，我们怎样来测量这2个电容的好坏？那其实很简单，我们在不知道它的容量的情况下，我们只需要知道这2个电容它的容量是一样大的。比如这个，我们来检测一下，测量它的2角跟1角之间，必须把这个表给它调到电容档位。测量它的2角跟1角之间，它会有一个电容容量值是 45.1 纳法。那么再看这边2个3角和2角之间，它是 45.1， 说明它们是相等的，那它们就是好的。那么这种的4个角的那就稍微复杂一点，因为它里边是一些铜片，开关铜片。我给大家做了一个线路图，那其实它就是这个样的。我们这样放，那么从这可以看得到，它是12、14、11、16这样一个顺序。那么在正常没有通水的情况下，没有压力的情况下，它是12和11就是相同的，相当于这就是这个角和这个角它是相同的。那么在我们给它注水之后，它的12和11会淡开，那么它11会跟这个14的导通，那就是加水状态，它是12和11淡开，11和14导通。那么这边一个超水位开关，那其实是就是在它的水位没有受控制的情况下，超过了一定的水压，那它会导通11和16这2个角位，也是最边上这2个。但是前边这个14和11也是处于一个导通状态，只要11和16导通，那就会出现超水位报警就这个。那还有我们这个3角的，它同样有一个超水位报警，那就是这边一个角，这上面标注的其实是它的6角6角是超水位报警。那在它正常加入到达设定水位的时候，这2个会导通。那如果超过了一定的压力，那它们3个都导通，那就会报一个超水位报警。那这个两线的我们就不能测得太精准，因为我们知道它里边又有线圈又有电容，那么我们只能测量它一个线圈的这样一个电阻值，电容的容量我们是没法测量的。那这种基本上我们需要用代换的方法来测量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两线的它的内部结构，它里边有一个线圈，旁边有一个电容，它们是并联在一起的。这个线圈的电阻值一般都比较小，在10几欧姆是正常的。